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礼拜四晚上准时锁定我们台北进行式，我是今天的主持人大鱼文。那今天非常的特别，上礼拜其实有跟各位听众朋友有稍微这个暗示一下，说我们这礼拜有重量级的大来宾，如果有在看 YouTube 就知道我们旁边呢是我们这个大家这个这算睽违已久吗？应该没有，就是还是会在荧光幕上出现嘛。好，没有，现在比较低调一点，比较低调一点。我们的职棒球星老邦冯胜贤，主持人各位听众大家好，我是老邦冯胜贤。对，之前这个看到老邦在球场上拼命的这个拼搏，带给很多球迷很多的感动。不过有一段时间后来就退役了嘛，转到这个比较幕后的地方来，是那推动了很多这个棒球基层棒球啦，运动议题上面的一些这个推广。是那其实大家最近会看到他是这个有当过职棒的秘书长嘛，对，最近到桃园的体育发展基金会，然后城市队的副领队，城市队的副领队，就转到比较算培育人才，对，叫这个，所以等于是从小时候就做这个球员，对，小球员开始，对，然后到职棒，然后到退役之后呢，这个在推广我们体育的这些相关的议题，对，所以算是历练非常的完整。好，其实也是取之于社会，用之于社会啊。那你运动员，其实大家早期的运动员的对运动员的印象就是说，头脑简单，四肢发达，所以我一直想要让运动员其实慢慢去走出一个跟社会连结不错的一种舞台啦。其实在职棒它其实一个舞台，但是在过去整个我们在学生时代的时候，其实有一些政策，所谓政策就是我从小都15年没有读书，就是15年没有读书，为了打棒球而已，就从早上练到晚上。以前那个时候的就竞技，对，就竞技运动，所以变成说缺少了一些在课堂上的学习，所以再慢慢才了解说，当有一天我在球场上如果结束了之后呢，那这些选手以后他要进入社会这一块的竞争力是不是有没有掉下来？所以我就慢慢去思考这些问题之后，就慢慢去了解，然后开始希望能够用自己的经历，然后去慢慢去让人家清楚这个一个点啊，去推动一些议题啦。是啊，是啊。所以老邦其实很认真哦，他是退役之后呢，非常的认真，因为其实大家对确实对这种体育科班出身，就像刚刚老王讲的，大家觉得这个头脑简单，四肢发达，对不对？你球打得好就好了，钱也以后进到这个职业的这个球队，有名又有钱，对不对？但球技打得好就好了。结果没有想到这个老邦完全颠覆大家的印象。好，听说这个退役之后呢，去考了个博士啊，变成这个竞技这个运动竞技的博士，对，非常不简单，非常不简单，应该是这样说啦。我其实刚才前面有提到说15年的对课堂上的学习是不足的，那其实也是在起源在于我，其实我想问一下主持人，我退休已经退几年你知道吗？退几年啊？这个我回去查一下知道。我给你下一集就说给我下一集回答，下一集回答。没有，其实我在32岁就退了，然后现在至少已经48了，大概已经退了大概15年以上。那这15年的过程当中，其实也可以感受到说，其实真的个人的不在退役之后，其实要跟社会的连结这一块，其实是一个非常辛苦的，非常辛苦的。那因为专长只有一个，但是不断的要去让自己去跟社会连结的时候，你就要去不断的尝试。那从选手这个阶段，其实有时候刚才前面提到职业选手，其实它是一个非常短暂的。但是你说钱会赚很多吗？其实只有彭振明啊那么高的人才会。一般的人的印象，一般的人其实大概。其实我们用平均值来看的话，其实很多选手其实大概薪资，像我那时候进入职棒，其实我拿了新人王，然后拿了最佳九人，然后扣了快40000块，因为大环境最差的时候，球迷平均进场不到1500个，所以那时候大环境第一个时间就是
所有那一年1999年那一年，嗯，哦，2000年那一年大概30%起跳，嗯，不是增加，是减少，嗯，啊，减还减薪了，哦，因为那时候环境没有很好，很差，对，就球团没有赚钱，对，啊，因为大家没有经常看球，球团没有赚钱。其实那时候也是职棒最低迷的时候了，嗯，因为有黑历史，对，对，但是黑历史的过程，其实每个职棒的环，每各国的职棒的一个发展都会到一个瓶颈，会遇到一些像这样的黑历史，嗯，所以我一直在强调，黑历史是可以去被人家去看。嗯，但是你要提出来，为什么？因为这样才能够让后辈的去警惕，啊，所以因为这个前人遇到这些问题之后，其实你不能去怪当下的状态，因为时间走拉长之后，你就可以看到，其实你要成立一个职业运动，它的一个制度面没有很完善的时候，当遇到人性，啊，然后又到选手又是单纯，然后又在掌声的过程当中迷失了自己，当迷失了自己之后，就会有一些诱惑出来，当诱惑出来之后，你就会产生什么样，你就迷失了嘛，诱惑出来了，人家就设个局下去，你就就买单了，可是买单了一次之后，你就全部你就对，就没办法，只要走踏错一步，其实很快，所以后面就，所以在后面，在我进去之后，其实从1999年，其实最早的是1997年就时报员嘛，可是到后面其实不有几次发生之后，其实最可以感受到的，其实是在2009年的是黑象事件的时候，是应该是能够翻转这个黑历史的一个，就是从行政院这边做一个防堵机制之下，所以他整个组织全部串起来之后，就减少这些职业运动被会伤害职业运动的一些问题，就会降低了。所以先慢慢环境，其实如果你没有这些问题出来，你怎么会有解套的方案出来，政策的方案的拟定呢，啊？所以我觉得在黑历史过去，其实让我们环境是不断的去蜕变嘛，所以前人过去的牺牲，其实有时候觉得说不是牺牲啊，其实也有认真啊，也有贪婪的，啊，所以它造成整个环境去造就变成让伤了很多球迷的心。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其实在时间一点一点去把它修复之后，其实就像你应该是从小就 看学生时代，对，是看二代相嘛，可是当你生出来的时候是看一代相，就是最红的那个。所以有时候会了解说，整个职棒其实是带给台湾的在读书压力的时候，其实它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事。压力的，对，确实确实，我以前这个国高中的时候考试很多，下课一定要看职棒，对啊，所以你我觉得你们应该有一讲到的时候，时间就会从好像坐的小叮当的时光机，对，你看到哎，其实你看天母球场那时候3连霸的时候是怎么状况，一票难求，可是我们从来没有想过说，哎，我们怎么会有这样的一个龙井，可是一打完之后。像2001年打完世界杯又上来，就整个棒球全部都拉上来，对，整个热潮拉起来，对，所以那时候开始第一年，二代项的第一个冠军，然后又世界杯拿了第三名，整个棒球慢慢就回来，回流了。所以，可是有一说球迷其实慢慢就会去觉得说，其实台湾的国球，其实就是棒球，对。可是在棒球过程，其实你看到选手在这一个高峰之后退下来之后。那我们就在讲这15年后，我在同侪的现在都在做什么？啊，你就你的观察，大部分在做什么？其实就是一样，都是当教练啊。回到有的是基层做教练，对啊，还有的教练也已经慢慢越来越少的时候，因为少子化，那么人学生就少了，对啊，所以变成说，就只能说当教练，可是，在社会有很多工作的机会的时候，他们有去做。其他的尝试其实也有我都有听过的，也有其实但是都是在比较低基层，比如说当板模师傅啊，然后做木工啊，重新去或是开店，有些是开一些可能小吃啦，开其实就挂了，就收了，因为他不专长嘛，所以有时候觉得说应该是说我们就像我慢慢去思考说，其实
运动员应该要有一个机制、啊、有所谓的机制就是说有一个退辅会的机制、啊、因为顶尖运动员他本来钱基本上会赚的比较多、啊、可是在金字塔式的时候这些选手被淘汰了他能做什么，其实就是要有一种平台，也让企业去了解这些运动员，其实运动员相对的要有一个基本配备，就是主动性的一个计划，就是你要去尝试啊。有的你我们都常说，哎、欸，我对国家队贡献非常多，国家给我什么？可是我会想，那你给国家什么？当你退了之后，你能够把你的专长再升华？这恐怕是不是在这个球员养成过程中？对啊，是不是就应该要有这样子的一个教育？一定是要有，或者有这样子的一个方向，让他们去思考，引导小球员嘛。有时候要有的会怀抱憧憬，想要进到职棒，好，他们可能就专心的练球，好，一直把自己的技能提升到最顶尖，好，其实其所呢。其实我们把它拉前面一点来看，很多打棒球的其实基本上都是完成爸爸的梦想。完成爸爸的梦想、哦、爸爸没进到职棒，交给儿子，对不、啊、对？就是有时候是像这样的一个做法，所以他就其实他是一个每一个不同，但是我就另外可以讲更清楚的一点，其实说你看篮球跟棒球的球员的背景、家庭背景、原生家庭，他就区分的很大了。哦，怎么样？你说棒球跟篮球，对，怎么样的区分？你有看正常的家庭？都会让 小孩子去接触篮球，可是棒球在后面其实都是不是单亲的，早期都是单亲的，然后隔代教养，然后尤其现在少子化，你知道这个选手的来源从哪里来吗？那哪里都去山上找球员下来，就是原住民部落，对、哦、部落的小孩，对，因为这样的话才能够让，因为在体制来算的话，原住民下来球队他是有补助的。啊，这个造成这样子的原因没有，因为是什么？你的观察，一般的家庭会觉得、打棒球第一个他未来在哪里，也不可能每一个都是职业选手。可是在于打棒球，其实有时候其实在，因为我在过去都去到偏远去送球具啊，去感受到说我要当王建民，或当彭振明，或当谁谁谁，可是当淘汰的时候，他要当谁？其实忘了，你其实在当你自己。所以我在强调，在说体育就是教育嘛。所以你说棒球应该是要开始慢慢发展。这个你像国外的发展，这些选手其实原生家就是家，他原来的家启蒙教练大概都是什么？都是自己的父母亲、就小时候就跟着爸爸一起打，跟着打。然后。不只是一个项目而已、他其实其他的项目其实也有接触，比如说他冬天呢他就是棒球没办法打了，换室内的运动，然后慢慢去接触，结束之后他就会慢慢时间到了到竞技运动这一块的时候，竞技运动的时候其实像美国其实都是在想说他都是用一种职业，就是用观赏型的啦，培育这些场地啦，就是你那种俱乐部去经营比赛，那经营比赛就有商业行为，对，商业行为你就很清楚说投入了嘛，就会把场地弄好，选手就有舞台，他就有产出更多的产业的链出来，这就是这个运动产业化嘛，好，对啊，把运动把它变成产业化这样。那我想这个刚蛮有趣的观察，棒球跟篮球，好，就是说刚这个老邦的观察，棒球，因为我刚马上就想到是不是这个小球员训练的模式，因为以前会觉得棒球都要住宿嘛，要吃饭嘛，那对比较忙碌的家长来讲，那最简单了、啊，干脆小孩子送给你管、啊。其实就是大概是这样嘛。啊，其实篮球也是有住校了。其实就是说，为什么会觉得篮球？其实你看整个学校，一颗球就可以打，就可以做一个篮球的比赛啊。啊，棒球是要分几个，然后像我要、哦、棒球的那个门槛高、欸，门槛高，但是至少十八个吧。你要看日本，他连公营就可以有打棒球。可是台湾是公营就不能打棒球。台湾不能打，而且有的学校还禁止你打，对啊，所以你说我自己这个有一个故事，等一下下一段节目可以跟老邦来分享一下。我们进一段广告。台北就是充满光的城市，看到光就看到台北。从台北出发，跑向世界。
台北就是梦想的起点。台北就是让我实现梦想的地方。台北给我创造力，让我们在世界舞台发光。台北就是未来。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回来锁定台北进行式。我们今天呢是非常重量级的来宾，这算是我的偶像了，我这个老帮冯胜贤。那刚刚跟大家聊到这个棒球上有些发展上的困境嘛，比如这个小球员怎么样子的这个发展，还有包括我们要怎么样来推广，比如棒球是国球嘛，应该是大家像日本人，我们在公园就可以看到他们在打，对对 对, 對，我们有些是禁止的哦，不止禁止，刚讲学校也禁止，对，为什么我自己这边就想到一个故事，让我插播一下啊，可以可以可以，我以前高中的时候很爱打棒球，就是，但是我是花莲高中，我们没有棒球队，我们比较强是足球队，不知道老棒有没有听过，有足球队，那我们因为没有棒球队，所以我们就变成，我就跟同学三四个去练习，去下课去玩，然后就很帅嘛，想说当捕手对不对，还要配战术配球，觉得很帅对不对，指挥官的概念，对对对，我就自愿当捕手然后那时候呢没有想到是危险的，好，那时候其实没有戴面具护具，没有那么对啊，就一颗球过来，果然就擦棒球打到我的鼻梁，打到我的鼻梁，所以变帅了哦，你很会讲话就鼻梁就骨折了，对，然后整个就肿起来，然后马上就送医院，我们隔壁是门诺医院，就送去急救，然后后来就但有稍微撑起来了，有稍微开刀，因为他整个鼻梁就被一棒球，我还不是打软的，我们是打硬的，从此之后我们学校就禁止带硬式棒球，所以我们可以讲说花莲高中为什么不能打棒球的，就是凶手出来了不过这个回来就第一个就是说，确实因为那时候在教育上没那么普及，就当学生嘛，就好玩，赶快就其实还是有一些防护的需求，还是有，但是这个其实说大家应该去做更多的推广，那民众有这样子的这个运动的意识嘛，对，包括运动除了健康培养你的兴趣之后，还有包括你的防护的措施，其实那些都是日积月累慢慢的在生活中，慢慢的在你的这个教学中应该要被推广出来的。其实主要我一直在强调说你要参与一个运动，首先不是在练技术，而是要让他的这个，你要先去了解这个运动项目的安全，所以我一直在看，其实我记得我在当教练或者在当选手的时候，我在永和，我都是在中正桥看，所以我都看到都很怕他们受伤，你知道吗？真的啊，我举个，我其实有一次我在高中三年级的时候，那时候我在美和中学，那时候在比赛，有分组比赛，我打第二棒，你知道我第一棒是谁吗？谁？我的学弟。谁？但是看起来是我的学长，叫张泰山。然后呢，他是在预备，预备区在预备然后前面有在比赛，就是打者第九棒在打，那我刚好在他的后面，就是有排，你知道打，你有打球，你知道吗？从打击区上面在打的有一个在打。后面有准备的嘛，准备嘛，练习练习，对对对。然后我就在他后面，有一次刚好你要一万次挥也不会甩出去的，结果他都站在他的后面，那一次甩出去，啪撞，把他，你去看张泰那嘴巴，全部他的牙齿都掉了，就是这样，是第九棒挥打击挥出来，对啊，甩棒之后咔，整个牙齿掉了，我傻眼，你知道那种多近，看到说这就是危险。那我自己本身也带过，我也撞过。我那时候我记得我高二的时候，要升高三，时报营夏令营的时候，
其实就是在表演赛、嗯、就是教练跟教官在表演给学员看的时候，人家耍帅，然后就跟我一个同学，他徒手我一垒、就也是一个高弹跳球，两个去他高飞球，两个内野要去抢，撞到撞，就因为我比较高嘛，结果这里是不是有撕裂，那我撞到他的额头，结果我们两个就是去住院了。哇，所以我说你没有喊声就撞到了，对，那、啊、大家都想，那年轻想要表现给，也有一些学员跟他说，其实就是说年轻都爱耍帅，对，到最后其实我们一直在强调说训练，但你要参与一个运动，你要先去了解安全，如何安全，对，才是关键。比如说人家丢球丢给人家打，直接打进来，就很危险，就像你要护具，你第一个脸要先顾嘛，对，脸要先顾，你如果没有顾，其实没有顾到，就是没有顾到脸就帅啊，所以打到了就更帅嘛，是这样。但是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我一直在强调每一个运动项目其实要去注意它的安全， 对，所以我尽量让那些会挥击的不要站在后面，后面尤其打棒球后面你在拿棒子的人，你后面不能有人，因为他确实有时候会甩，因为你后面没有眼睛啊，你所有人都要站在前面，你看得到的，所以当你在准备后面一定要你一定要放什么网子在后面的时候，你才不会甩棒打到，那再来投球要投给人家打的时候一定要有前面有挡网，要不然直接打到你一颗打到眼睛就瞎掉了。对对对，那我那时候我记得印象最深刻的，在台中我在职棒的时候，在赛前练习，我记得那时候我记得陈怀山在打，还有一个球迷就站在那个台中球场，是有上下观众还是上面嘛，然后他就在栏杆趴栏杆上面，然后跟网子后面的，对 对网子很近，一个小朋友打到头，哎呦，马上送医院，隔天我们去看他的时候，他的不是他脑去手术，淤血去抽出来之后，把他的头盖骨拿上来先抽。所以你不要遇到真的危险的时候，你再来说，哎呀，早知道怎么样都来不及。对，所以我们以专业来看的时候，我是一直在宣导说，你要玩什么运动都好，一定要安全。你要先安全，你再来做。对，不要耍帅了，要不安全，你只是好运，你受伤的部位是比较轻微的。可真的中的时候，我觉得看到每个人，我在中正角看这些受伤，我就觉得哇，就很想告诉他说，所有的讲习或者这些社区棒球应该要让先教怎么保护好，怎么保护好，然后你的器材啊，你要安全的东西，什么阶段你要让他们清楚。对，有时候要不然你看那些小球员真的，一下去就棒受伤了。就是这样，就像这样报销了，家长都不让他打了。对啊，家长有时候就啊，你这样哈，那、啊、你有戴眼镜的，啪，眼睛就瞎掉一半了。对 对, 對、啊，所以真的危险了、啊。所以我们来强调说，从你要分级来做，然后用一个安全的考量去做。你看美国其实对这一块都一直在注重、這個，很重视。所以我说在延到前面教育这一块。所以我说从小我们穿的球衣。球裤进教室，那原则上就是老师就会告诉你说，你就是一个被贴标签了，你是运动，你是球员嘛，所以你可以不用读书，对，啊、不要吵就好，对，对不对？你不要吵其他同学读书，你就自己乖乖坐在后面。啊、所以我才说，我一直在后续，我都一直在跟学校谈，我在演讲的时候会跟校长说，校长，我把我的经验跟你们分享，你知道我高三三年、全部都在哪里的？在图书馆认真看书。因为早期他不会要求，现在都要要求没错。可是早期就是说，因为我们那时候每个中学其实就是升学班的。那高中的时候其实高职高中，所以我们还是分到高职电子科。可是电子科其实为了怕冲突嘛，你知道电子科以前都是。血气方刚，那球员更不用讲，还有帅气，到最后学校就说，哎，那统一管理，直接把他拉到图书馆，一年级到三年级都一起都在图书馆看书，强迫看书，也在就是集中管理，我只能告诉说是看书看书、然后就这样过三年，可是真正你学到什么？一样的时间，
如果把这些时间好的善用在各个学校的同学教、嗯嗯、你不要穿着球衣或者是这样，慢慢你就会不同。因为我们在讲说、嗯、我如果那时候认真去学一个英文，那其实用你的专业跟你的加分，你英文如果够，你申请学校其实也是有帮助的。对对对，所以我们应该是要帮这些运动员找出路以外，我是找方法。嗯嗯，所谓找方法，你到你不要每一个叫他100分嘛。嗯嗯，可是也有优秀的啊。嗯嗯，所以你要让他们有一些方向，说哎。欸，切到最后他想要做什么，因为美国其实就是让你自由去选择，但当你选决策的时候、嗯、那你是要就要投入啦、嗯、就像你选择棒球是你每天都要练习啊、嗯、你我就说你一直在怪教练，到底你有什么都没下场，教练都不用他，我就会反问他一句话，那我问你哦，你王贞治的书你有看吗？有吗、嗯、或者是早期这些选手你有看他们在做什么吗、嗯、通常我们用举例嘛，考试考得很好都会告诉，考第一名都会说哎呀我昨天其实都没看、啊、对，通常都会这样，对不对？好像 都没看 啊, 啊, 啊，门关起来其实就考起来最厉害，对啊，为什么？他一定会告诉你把那个距离拉开嘛，说我都没说我是天生好手、一样嘛，其实练得要死、看得要死、考得要死、但真的考出来了嘛、可是在外面的时候会告诉我都没有，我都对人气，所以当然也是有、可是有时说球员是一样、你给他方法出来、你去选择你的英文，你说为英文读的他目的是什么、如果你可以多选择一条路、比如说你当你运动伤害你不知道什么时候有、或者你觉得你不没办法上去的时候，你的英文或者是你的日文或者是你的哪一个科目、或至少有一个一技之长，对，另外的一个技能，对啊，所以我说、所以我们在说在推的过程，如果你想没办法上职棒了、啊，你去、去读另外一个科系，或者是你这些东西是基本条件的时候、你可以去多一些尝试，比如说烹饪、煮饭、煮菜，对，也都是一个方式啊。现在网络那么多啊，你可以去做社群的课程、啊，你会把它包装，让他们去有一种跟社会是有一种连结、然后又可以去思考运动员他的特性在哪里，所以。我才一直在思考，这是其实是选手应该要具备的条件，就是主动性、啊、对，就是把你的球场上的主动性，比如说我要把二垒练好，我每天就要苦练决胜负嘛、兄弟的精神，苦练决胜负。你把这个态度拿到企业，拿到球场以外的生活，还是一样这样做的时候，我不相信你学不会。对，所以我就觉得就是让他两个步，一个是主动性，第二个就是让他去探索。因为运动员其实是有比较。接触面比较单，相对单纯、因为就是上下的学长学弟，对，那、就是球场上这些人，可是社会是一种很复杂、很多元，啊、有坏人很多，其实都一样了、但是你还想说，你看，如果你没有办法去慢慢去了解这个东西，你不主动去了解，你怎么知道你会受伤？所以就像我们上去打击，我设定变化球。啊，我明明设定变化球，结果直球我还是打、可是啊，你说哎、对啊，我设定变化球，我怎么啊好，我设定了变化球来，我怎么不打？都一样的，一样可以。所以很多东西其实就是我们要怎么样能很清楚说，同样的态度在球场上，你很努力在争取的成绩，争取下场，争取你的国手。可有一天它结束了，你后面的人生还是要过啊。是是。啊，你用这样的态度去换新的地方，你再重新去。就很快的可以适应的上去，对啊，所以我一直强调说，运动员好用的地方在哪里？我们从小就是竞赛规则，啊，竞赛规则是不是都很遵守？对对，一定的，哎、对啊，要不然谁敢顶撞主审？我的天哪、马上被驱逐，对不对？对啊，所以其实从小培养的这种对于制度面都是遵守的，我相信只要有好的一个政策上的配套。好，旁边帮他协助一下，应该很快就可以进步，他的进步的空间应该会比一般人来的好一点，对，抗压性好一点。对，就是我们说现在棒球是国球嘛，但其实大家现在看到都是职棒，当然因为它商业化了，可是事实上职棒之前还有很多小球员培养的阶段，甚至职棒退役之后，好，这其实就牵涉到这个运动产业哈，它是环环相扣的，它如果能够把它做成一个具有商业规模的。它就会变成，它就会比较
有多的资源拿去做小球员的培育，跟甚至退役球员的一些这个辅导的发展吗？对啊，其实我一直在强调说，你像现在所有的运动项目都是零补助的，所以协会它就是教育嘛，就是体育就是教育嘛，运动就是产业，当你的产业能够，企业能够进入这个产业，然后大家会思考说什么叫运动产业，大家运动产业第一个想是制造业嘛，是制造那种运动器材，不是啊、不是，你看国外，我刚才前面有提到俱乐部去办比赛的时候，你办比赛要不要人才，要嘛，相对性的人才，对，可是你在大学不是都有培养一些运动休闲管理那些，不是都在运动中心或者是一些活行销公司，不是都在跟运动产业连结嘛，啊，这运动产业就是曝光，不是嘛，所以我们用一个像如果用传统产业来看的话，当然它就已经是亏钱了。可是为什么亏钱？国外为什么会那么多的蓬勃运动发展产业发展？当你的产业出来的时候，第一个你是观赏型培养的时候，你在每个阶层，你第一个要让球迷进场的时候，你球场要不要好？球场没办法好，谁要进来看？你有一个电影院，你一到了，你要去看吗？对，它的设备周边设备就要很好，像美国就很多有什么吃，对啊，不热狗是不是？还是所以我们变成一个特色、在我们这几年，你看中华职棒的推广，尤其乐天进来之后，他把仙台的一些元素都套进来，带进来之后，什么叫企业？你记得企业都会有什么招待所？对，就是在谈生意的地方，不是高尔夫球，就是聚餐的地方，如果你能够再发展第三个地方，在哪里？棒球场，贵宾室，所以你边看球边聊天，对，边交易，这就是很好，对嘛？这就是一个，这就是说，你球场如果有一些贵宾室，把它弄多一点，那让各企业认养进来，其实它的效果是比一个一个在买票来的重，来的有效啊。没错，我们像产业化还有很多的面向，我们下一段节目再来跟大家分享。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回来锁定台北进行式，我是主持人大玉文，在我旁边是我们今天重量级的来宾，这个冯胜贤老邦。哎，这个跟大家插播一下，因为前面没讲到，之后呢我在固定跟老邦，这应该也算是共同主持人哦。没有 我其实是客座的，因为我想需要我的地方，因为我希望能够把一些自己运动产业的一些观念分享给听众，因为刚才前面提了那么多，其实运动跟产业其实是未来的趋势。那体育就是教育，因为现在的所有的国体法啦，都是用协会啦培养选手啦，其实它就是一个教育。所以我们应该把它教育，其实我们已经做得不错了。可是怎么延续，就是变成产业化的时候，其实就是要让这一些选手在教育学生时代过完之后，能够有一个商业的舞台。所谓的商业的舞台，就是说，比如说，你说职棒、职篮好了，你有没有思考说，冷门的运动项目也可以去观赏性，1000人、2000人啊。我举例说，羽毛球，它可以3000人，也是一个可以做对抗嘛。可是有像国外不是有那种飞镖、硬拔那种，也是都是让人家去有。进场看啊，可是其实外运动其实就是让冠名
让他的企业，嗯，比如说我你是老板，你的兴趣是，举例说你的兴趣是网球，嗯，你就去弄一个网球赞助某一个，你不用赞助，你自己去成立一个网球，对，嗯，因为他有一个联盟俱乐部，嗯，其实他就是一个办 club， 就是业余的，嗯，也是一个方式啊，嗯，但这个制度一定要用出来，他独立出来一个组织就是联盟，嗯，其实就像现在的一些棒球不是在垒球啦，就是在什么球场都会有什么联盟什么联盟什么联盟，嗯嗯嗯，啊，它就是一个典型的小的组织，联盟，啊，就是跟国外的小联盟一样，啊，嗯嗯，啊，这个东西其实让它活化之后，其实很多很多东西其实就有很多的运动项目，对，慢慢就会有导入企业，嗯嗯，导入企业之后又可以在地的时候生根，嗯嗯，最重要就是选手他可以退役之后转到企业，嗯，被尊重，嗯，然后又 有他的专长，嗯，去协助他们，嗯，那再来就是又可以投入他这个产业他这个公司的经营，这个，经营，对，他等于是一个反馈嘛，他回又回，因为他本身就选手，他最了解这个状况，啊，所以我才说，嗯，那就是一个善的循环，嗯，就是产业链的一个循环，嗯，所以我有很多东西其实就是要把它串在，因为我，嗯，大家会说你为什么会这种想法，我觉得说因为少子化之后，嗯，这些家长会告诉我，那我小朋友打球他的未来要是做什么，嗯，我觉得对家长最担心就是，啊，小朋友以后至少要有口饭吃吧，怎么会，对啊，啊，怎么你不可能养不活，因为打完，啊，我就去当老师，哎，有多少老师，嗯，现在已经私校已经快关了，嗯嗯嗯，对对对，哦，我举个例子，就是说我记得我在今年去参加教练真人的时候，我就遇到一个学长，我说啊他是大学教授私立的，嗯，他说哇，我们现在已经差不多也快关了。嗯嗯嗯嗯，私校要退场。对，我就跟他讲说，学长，二十年前你有想过吗？嗯嗯，完全没有。对，那时候应该想不到有这样子。嗯嗯，所以我才说，这就是如果你已经有这种想法说，跟企业连结，你就整个脉络的时候，你就可以很快就去适应这个东西，嗯嗯。所以你要赶快跳出来说，我们应该是教练，不是只有教球。嗯嗯，学校老师也不是只有教课堂上的东西，而是要跟社会连结，嗯，产业连结之后，你教他如何去适应社会这个能力的课程，其实蛮重要的。嗯嗯，因为现在坊间有好多这种企业的课程，企业的课程线上也好，就后疫情，其实这些东西你会多听着，你来了解说为什么他们能够在自己的企业里面能够有一席之地。嗯，他们就不断的在 update 嘛。嗯嗯，所以很多在安逸的时候，你又忘了你自己其实要进步，嗯，所以你会造成说，哎，欸，好像都是人的问题，嗯，好像没有去思考说你自己充实多少，嗯，就是大家问我说，哎，欸，你退伍，你其实我退休退多久，嗯，所以我会说退休，可是我一直大家都还看到我，对啊，蛮常看到你的，所以我们才说运动产业其实它不是传统产业的报表去看它是亏多少，嗯，而是你去用看国外。你如果用宣传的概念的话，你在荧幕的数字来看，其实你是赚的。嗯，比如说职业现在过去4000万就可以做一个职业的球团，现在到2亿还不一定可以。嗯，为什么？因为现在60人，然后最低薪资跟你要养的还有啦啦队，嗯，啊，这些周边很多嘛，它是整个相关的产业，所以你2亿。嗯，可是2亿的时候，你看哦，你打冠军可以去总统府跟总统照相，嗯，你来个企业可以，对，对吧？是。好，那你有看到每天，比如说假设富邦，嗯哼，你可以在一个电视台里面每个差不多4个小时好了，嗯哼哼，如果打久一点，举例就像赖副总统去当球评，一次打到12点多，你看富邦。你看讲多少互帮，嗯嗯，或者是讲多少乐天，对，这是对企业来讲也是一个好的宣传。对啊，你去办高尔夫球，你去办那些都是为了什么？也是为了企业形象的时候，你觉得这些东西如果用电视台的价钱来算，你是赚还是亏？这些都是其实如果换算成金额是超过于你投入的成本。对，这就是国外为什么会去对这一块才是叫做产业，嗯嗯，它绝对不是传统产业的报表 的概念去思考，嗯，所以呢，这些东西其实就是要全面性，你的母企业的企业形象，你要买多少钱，投入多少钱才能够有广告效益，嗯，但是你这个球队买的时候，它是你的看板球星，对，它又是你回馈社会最佳的，就像卫权在今年的季后赛，你看他两年
谁去想他会打季后赛，应该是五年内才会有可能，可是他第二年就打进来，可是他整个形象就慢慢就会被翻转，对，所以你看职业形象的部分，对啊，这个东西其实你用钱不一定买得到啊，对，你要花再多广告也不一定买得到，对啊，但是这个就是运动产业它可贵，因为我们在开发中而已，我们如果在运动产业变成生活化的时候，你所有东西都是，就像前面讲，球场会提升，人才扩编，再来选手可以到企业，教他们如何健康，对，它就会成为一个循环，一个产业链嘛。对啊，它、啊、这个就是这个就是跟从你的教育跨到一个舞台，就是产业的舞台的时候，选手被看见了，被企业看见了，被企业看见，你肚子就饱了。要不然我常常遇到一些选手问我说：“我退伍了，我不知道做什么。啊，这一句话不能怪他，为什么？我想请问教练可以给他什么讯息？你得好好打球而已啊。可是教练他又没有去略涉其他社会的经验的东西，所以就是为什么学校要有通识课？对，哦，那我为什么要实习课？当然去探索嘛，探索更多元的摸索。所以我才说运动员最可惜这一段，但是我们应该要让他们去辅导他们去做这件事情，从他的兴趣里面去发展。比如说选手有的会做什么？像我都去考大客车了。你考大客车，我是公车司机，现在少多少？你现在有这个大客车执照，对对对对，哇，不简单。然后动力小船，因为我们的海岛嘛，是未来海的观光，海的运动其实都是趋势嘛，休闲对。啊，这些如果你把它转换呢，让到他们去的时候，其实它是安全的，对。只要现在很多很有钱的都是为了往海在跑的，他买船他不可能开嘛，对。他需要一个会开船的人，对呀、啊，开船就长得帅，又有知名度，就帮他开。其实哇，那就很棒。对啊，这个过程其实就是我们要培养这些、啊、所以现在学校端啊，跟企业连结，其实这些东西其实课程要安排的很到位了。我觉得，可是，在开课程，你要跟业知道产业链的重点在哪里，所以我们一直在探索，其实到现在我还在探索。那因为他现在要做一个产业化嘛，那、啊、就代表说这个至少他的消费者的群体要能够做大、啊，对不对？那对企业来讲，他怎么去？因为他这有点鸡生蛋，蛋生鸡，就你他看不到有利可图，企业有时候会觉得说，哇，我投入那么多，好赚到吗？对不对？原则上就是。企业要先了解，因为财团，你看这些职业运动大概都是金控公司啊。对，那需要很大一。啊，金控就是因为就是他需要的是露出嘛，可是社会形象嘛。对啊，你传统产业，他其实你我没有买这个球队，我还是一样在运作、啊。可是有没有在思考说，如果你用运动员进去之后，他可以带你的员工是健康的。就如何再反馈回到母公司这边、啊，再让母公司可以更加成长、啊。然后再来，你再从这里面去跟一些，如果俱乐部成熟了，运动中心也成立了，那些运动馆能够办一些俱乐部的观赏型的，然后对抗的，是不是？我跟公司跟公司不只是企业的竞争，而是运动的竞争，就是看到我这些选手，我这些同仁都可以从素人。到能够上台比赛，就像现在人家骑脚踏车三铁，不就是这样的一个概念？所以我们应该是要让它变普及，然后让它更多接触更容易，让、更多的人可以进场，对，去看球赛。你不能把竞技运动放在只有那些小众的，因为它是国家，因为国家就我说举例，你看国际准只有一个而已啊，所以，但是它。就是这一群小小的这一群，可是其他人有时候也对举重有兴趣的，那就可以来衍生出不同的玩法，对，有人耍帅的，对，有人要让他 muscle 有跟健美，然后做举重，然后做一些，其实很多运动项目可以变成，我的举例说跆拳，它有品势，现在变成有跳舞了，对，哦， okay. 其实你们每一个东西武术可以变成表演，那。啊、这个东西其实就是你要变成它是普及，然后又有商业，又大家又可以去参与，然后又可以，其实人就是运动是要帅嘛，对，跑第一啊，就像我在举例，我在跑26公里的时候，你为什么不冲？我就反问他说，我冲了，
我已经是职业选手，我冲了，人家也说，哎，你是职业选手，应该本来就应该这样啊。如果你不冲，你把它完成，哦，啊，你是运动选手，你也不会因为跑不好，嗯，你就说你不是运动选手，嗯，不可能啊。对，所以但是不是素人就会觉得我要跑第一层山，就是我是运动很专长，是，嗯，这因他的需求啊，嗯。可是我们的需求是什么？我陪他们跑而已啊，嗯嗯嗯。我只要完赛，你赢我，你先开心啊！我哦，我今天赢，我是对的，我是带给人家开心的就好了 啊。其实有时候你把它换位，你满足他的虚荣心的时候，其实也开心啊。嗯，因为我就像我跟你打球，你帮我三，你当投手帮我三振，你我三振的职业选手，对，爽啊！这可以讲一直说嘴说一辈子的。对啊，所以有的我觉得这就是。运动有趣的地方，就是要把这个有趣的东西把它放大，产业化的东西，好像民众才会，欸，慢慢开始更多的吸引更多的人来。对啊，因为就像进场看球，你就是球场周边很多的活动可以开始设计嘛。对啊，不是每个人当球员嘛。对啊，不是进场只有看球，那后面很多人有的看啦啦队的，对吧？商区的，对不对？我很少看，啊，有的是吃好吃的，对，有些球场有些特色的美食，对对对对，有些是带小朋友去玩的。好，有些是这个亲子可以互动，有些甚至日本有些是去谈生意的，哦，对啊，就这样，就是刚刚老邦讲的，有那个贵宾室，你现在慢慢去看乐天，有空去看，他们就是这样，对，他进来哈，他就有特别的，比如说你有特别的啤酒啦，哈，啊，或什么，你可以谈生意，客制化的，对，所以就是让人家进来说，你不是只有看球赛，对，啊，你还有很多，我可以一整个下午，可能全家大小都在这边。可以玩啊，可以又可以看球赛，又可以满足所有的哈一家老小的任何这个打发时间嘛，这需求，那越来越多的人进来之后，这个产业才可以扩大。是啊，是啊，是啊，所以我才说，我现在不是只有棒球啦，因为我在桃园，我也都会帮忙足球啦、篮球啦，就我在职棒的时候也帮忙陈建州这边，自然的慢慢需要一些讯息。其实只要让这些运动都能够变成一个有。职业化的观赏性的话，其实你是双赢的。你球场接触的人更多，因为有的人就只是会喊声去看支持，这样就够了，啊。有时候是享受那个气氛。对啊，对对，突然间你就觉得压力释放，然后就如果你场地利用得好，其实感受的就比如我们在看有人兴趣射箭，一箭九分十分在输赢那种感觉，砰那种感觉。就是这种话题，其实职业运动最你把它复杂的东西把它变成简单，如何成为一个话题，那就赢了。球迷有时候就看那个话题，看那个氛围。对啊，啊，就像你是兄弟，我是卫权，兄弟赢了，嘿，我赢了呢。对对对，就会那种，以前我们学生时代很常这样，哎，啊，互相什么呛虾这样。啊，这样其实是好的，啊。所以现在慢慢运动，职业运动在学校这一块比较早期，跟现在比。因为早期是没有手机的，他现在有手机，他的资讯更多，所以他对运动这一块其实慢慢是薄弱的，所以我们要让他热情要出来，就是，哦，对，现在很多时间跑去玩手机，对啊，所以打电动，所以整个球场要变成5G 啊，又有一种虚拟啊，什么都就把它套进去，其实他就觉得，哎，原来运动是这么有趣的，对，他就从虚拟的走向真实的，对啊，那虚实把它结合嘛，所以我觉得这就是我们。未来可以走的，未来要走的，未来一定要走的。对对，然后我们有很多想法，但想没有用啊，要做，要实际的做出来。啊，那我们到底其实非常多，我刚准备是准备很多资料，其实都问不到，太多的议题了，所以我们后面啊，未来的几周，好，我们都有机会都继续发展，请老邦一起来跟大家再继续聊一聊。好，有很多像基层。棒球啦，然后基层球队的，好，不管是哪一种运动，然后基层的这个训练，哈，刚刚讲退役之后的，好，甚至怎么样把一些这个运动把它更多元，甚至职业化，好，这都是我们未来，好，台湾在未来作为一个这个我们地狭人稠，对吧？总是需要有一些运动发泄的这个机会吧？对啊，就是创造它的价值，对，创造出来这个价值，然后未来还有很多的议题，哈，然后会再跟大家聊一聊，是每周四的晚上，哈，以后就固定我跟老邦都会。在这边跟大家见面，那我们今天呢，时间关系，好，节目就到这边结束喽。对，那下个礼拜继续锁定我们台北进行式，大家拜拜，拜拜。